你瞧谁来了？从哪儿？坐下吃饭。坐下。从哪儿？你这个没良心的，你想把那娘念死啊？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哥，还不赶紧吃，回头戏班子要开锣了。对对，都紧着吃。从哪儿？吃了饭咱们看戏去。秀梅嘞，咋不来看戏？又有病了，出不来门。你哪回来了？要他明儿知道了，比你准儿好。咋不往台中央看，往那犄角旮旯处看啥呀？原来梁山伯在拉琴呢。我说呢，这瞎大捏的戏有啥好看的？我爱看，快走！别在这胡混。葡萄，葡萄，那边有好位置，走，走。哥，原来是这个好座，上去坐。你上去吧，坐不下，我就在这看。你看我干啥？咋不看戏呢？你让我看呗。武松有啥好看的？不知冷不知热的家伙，我倒不如看西门庆嘞。那有点疼女人的才叫真汉子，对吧？你说我是西门庆？不是我说的，你自己说的。哥，你跟我说的话，我都记着嘞。我说过什么了？你跟我说，让我记着要练字儿，将来进城了，它派上用场。现在就派上用场来，我把自个儿写在你手心里，以后你上哪儿都可以揣着我了。哥会一辈子都对你好的。我知道。那你可知道，哥也有忧不择己的苦衷？啥苦衷？没啥。你告诉哥，你可有什么心愿？我的心愿就是明天大年初一早上，我要去看看那个瀑布顶上，可真有魏婆子在荡秋千。要是真有能看得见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
每个儿先列祖列宗在上，今克贤之子银虎以得胜凯旋，一家团聚，望二仙及祖先，殷切庇佑我等儿孙，匠人安康富足，光宗耀祖。我等定不愧先训祖德，兴业兴家。连长，连长，潘布莱的急报。放肆！祭祀冉先祖宗何等的重要，哪容得你在这撒野？夫人，实在是军务紧急，恕不能等待。再大的军务，也不能破坏祭祀。连长，邢团长亲你的急报，再不走可是不行了。长沙即日就要开战，如果我们再拖延下去的话，我们都要受军法处置。愣急，也不能急在大年30，祖宗不祭了，岁也不守了，这像话吗？再说了，这长沙打起来了，那是长沙的事，跟我们太平镇相什么干呢？娘，小鬼子都狗胆在中人头上拉屎了，再不去跟他们拼命，他能把咱祖坟都刨了。他敢？我就不信了，就那么几个小鬼子，能有那能耐？今天你们谁也别想拦住我。我走了。裴志，不要生气，让他走吧，啊，消消气。请。棉花办好了，走，谢二大。怎么少一个人？银虎呢？唉，忽然接到电报，让团里给叫去，说是去到长城打仗去了。爹，娘，哥，嫂子，过年好。过年好。秀梅过年好。有日子没见嫂子了，身体可好？少见，少生嫌弃。托你的福，我身子骨好着呢。只可怜了我们家秀梅啊，3天2头的犯病。妈，秀梅，我学校里边事多，所以不能常去看你。你这是哪里的话？别听舅妈胡说。前一次是我一时糊涂说了会，让你也受气了，对不住。我没事儿。上一次说到退婚的事，是我一时糊涂胡说八道，你们都别放在心上。我和秀梅的婚事，你们还是和我爹娘商量着办。什么时候合适，就尽快办。好儿啊，你可算明白了，听父母的，不枉我和你爹把你拉扯这么大，听爹娘的不会错，是不是啊？那行，我今天做个主，咱们年内就把这喜事办了，啊，真好啊！那好，那我们家铁脑和葡萄就一块把房圆了，一次了了2件心事儿。好啊，这可是双喜临门呐！二大，这儿给您道喜了，同喜同喜。爹，草灰烧好了，我先去粮仓垫上。行了，你忙去吧。哎呀，这葡萄可真是个好媳妇儿啊！这大年初1的都不忘了干活。二大和二娘，好福气呀！秀梅啊，回头过了门儿，可别忘了跟葡萄好好学学干活啊！啊！
早些铺上草灰，新上烧酒，这粮食啊，它就不受潮，不长虫，囤上10年也无妨。葡萄，爹想跟你当成自家人。葡萄，从哪儿找个能相守的女人容易，铁脑更需要你。只要你答应爹，照顾铁脑一辈子，爹就许你一个明媒正娶的婚礼。哪怕不跟铁脑圆房，爹都答应。你救我、买我、还养我，我都没想过该咋样报答你。不管是谁的媳妇儿，都是爹的闺女。菩萨愿意给爹当儿媳妇，给铁脑当媳妇儿。我起来，起。我在我的命里活，数不得几度春色，少一份恨太少，多一份太多，一梦一境又如何？为了爱在心里活，你放声满怀寂寞，看青春渐凋落，随心路奔波，辗转平生又如何？是苍天做主，让恩爱刻骨，又让恩爱成陌路。等清澈了心湖，花到伤心处，留于日出换日暮。梦苍天眷顾，让恩爱刻骨，再让恩爱成陌路。去清澈的心湖，花到伤心处，一死一生又如何？梦苍天眷顾，让恩爱刻骨，美丽的人被天妒。大爷，给开开门吧。大爷，我能进来不？你大爷，你哪眼睛看我像大爷了？干什么呢你？大哥，我想借你家的墨试试。哎呀，这不戏班那琴师吗？哎，那墨就在这儿呢，会使不会？会是会推，多少年没推过了。哦。你别沾手了，我给你推，给我吧，一会儿就完。哎呀，这干戏班的也不容易。哎呀，这干一天才能挣2馍钱。哎。过年那天，我听你拉琴来着。
你记得不？啊，琴拉的真好听，有个名儿没？我姓朱，单名一个梅字。我有肺痨，老板允许让我每天吃些偏食，所以呢，就给我一剂小麦。以后你只管来芥末，我们这院啊常年有人。你瞅那赖子没？她常年不干活，只管挺尸。谢谢大姐。你叫我桃米儿。嗯，其实这也挺喜庆的，是吧？买过了。哦。二大，哎赶集置办婚礼呀！这2桩婚事啊，一块结好呀，又省事啊，又热了。省什么事儿啊？一样买2份，还不带重样的，可操心呢。看看，头脑，过来。哎，你看大红喜字，这红色印的多正啊，喜欢不？喜欢。来，拿一个。哥，你也吃一串。葡萄，咱们去吃葱油饼。葡萄。啥？没什么，我是觉得这些天你都没跟我说话，是不是生气了？瞧你，都要成亲的人了，还说孩子话，我哪能一辈子不跟哥说话？绣2条鱼，这是相濡以沫的意思，意思就是泉水干了，2条鱼一同被搁浅在沙滩上，它们互相呼气，互相吐沫，来保住对方的性命，意味着一家人要患难与共，仁慈守义。我懂。今天之前，我还是你的人。过了今天，你就是别人的。
哎，好，哎呦，哎，来，往上，哎呦，往上放，好，谢谢。班长，我们奉命出来买粮，天还没有出手，就顺手杀了2个鬼子，这买卖叫稳赚。行了，少贫嘴了，走吧。走。快去找人呐！葡萄，我咋觉得这枪指着我后脑勺发胀呢？这男人都有绳子串起来啊！这走来走去的是个啥意思啊？这2大烟的功夫，这走的人心乱气短的。各位大爷大娘，太平镇呐，最近不太太平，因为在这一群人里边，有10几个抗日的丘吧。他们是杀害皇军的凶手。你说人家皇军在那好好的修电话、搭电话线，你们怎么就出来把人给杀了呢？少主，我想知道镇长是谁啊？我是。
看见了，这就是榜样。皇军体谅你们，少佐也体谅你们。有男人的女人们，赶紧把自己男人领回家去。要最后没领的，皇军通通带走。赶紧。还不快起来！还不快起来！站住！你大婶问呢？媳妇儿。回家没到。こいつは似ていない。違うんじゃないのか？少佐说他觉得你不像，有人可以作证吗？有，全镇的人都能证明，刚喝了我的喜酒呢。有人出来给他们作证吗？葡萄，咱们回家吧，我怕他们都拿着刀呢。嘘をついた代償を払ってもらう。少佐说你这么撒谎啊，是要付出代价。啥叫代价？快说实话吧，这就是代价。その娘を話しておきたかったら、奴らを解剖する。そうすれば貴様ら品豚どもも死なずに済む。もしこの娘たちの命が欲しかったら、この公認地分子たちは救ってやることができる。貴様らクズどもの命を救うことになる。行くぞ。谢谢父老乡亲舍亲救命，只要咱这几个丘巴活一天，就记着这一天是谁给的，说啥也要把他们救出来。哎，老爷，你看那树上挂那风筝，那不是铁脑经常玩那风筝吗？哦，怪不得今天日本鬼子来的这么准，感情是有人通风报信儿啊！放你的臭狗屁！挂个破风筝就是奸细啊！瞧你刚才那怂样，那鬼才是你爹呢！你舅舅，田老是我们从小看到大的憨娃，他怎么可能是汉奸啊？你们大家都别瞎说了啊！我们的部队正在前线跟鬼子打仗，我和部将们这次是奉命前来筹粮，粮食已经筹好了，正要走，没想到
拖累了大家，受了老乡们的大恩大德，我们一定相报。醒了，你下地弄啥呢？鬼子秋八都走了，男人都在长院上呢。要是官道上有了啥动静，他们在那等着应付呢。我得去看看。哎呦，你怎么伤成这样啊？我们在山上都找遍了，也没看见童脑啊。刚才回来的时候听说鬼子来的事儿，真是造孽呀！这个闹事儿，他跑哪儿去了？不会是碰到鬼子了？那可就出了大事儿了。二娘，您别瞎想啊！那邵勇少爷吉人天相，怎么可能？那兴许是在山上迷路了呢。我们再找找，再找找。我说啊，找着童脑，让他上长院上来。哎，好嘞。你这样，你去长院干啥嘞？那不是送上门招人恨呐！人家家没了男人了，咱家把铁脑领回来了，童脑这又不见了，咱这不是跳到黄河里洗不清了啊？那就更得去。他娘，这铁脑哪辈子修来的福分呢？爹，爹呢？爹呢？二大，我这是命苦啊！秀阳眼看着这就没了，我上辈子做了什么孽呀？我们家是4代单传呐。国难打到家门口来了，大家都静静心，歇歇。咱们想个办法。老是这么哭，也不是个法子呀。爹，这长院睡着可真舒畅，比屋里好多了。睡觉，今天啥都不讲，不听话，就回屋去。爹，我要尿。去吧。铁脑呢？在长院里呢。你上哪儿去了？我去水帘洞了。上那儿去弄啥？我坐在那儿想了很久。葡萄，我真是个没用的人。对你，我不是一个好哥哥；对爹、对娘，我也不是一个好儿子。葡萄，我们走吧，现在就走。经过昨夜，经过今天，我已经想得很清楚了。我没办法忍受和你同在一个屋檐下却叫你弟妹，更无法忍受天天见到你却无法爱你、呵护你的日子，那会是我一辈子的煎熬。我们走吧，重新开始生活。说啥呢你？早上哪儿去了？我都已经跟铁脑成完亲拜完堂了，是他媳妇儿了。我这辈子都要守着他，守着这家，你也不许走。你以为你跑了就逍遥快活了？你这辈子都是这家的儿子。葡萄，我们走吧，不然我们都会后悔的。我们尽了孝道和责任，但换来的是我们一辈子的折磨和遗憾。小日本是不是又来了？我看这肯定是那帮日本鬼子乱放枪，把他给打死的。
说世上哪有这么便宜的事儿啊？害死了别人家男人，他自己还不得搭条命呀？就是，你看看奸细媳妇，头哪都给削了，看他以后怎么见人。刚才谁叫我奸细媳妇儿？你，不是孬货，给我站出来！敢当面叫我奸细媳妇儿不敢？铁脑啊，本不该来这世上，这多活了10几年了，让咱享了这10几年的儿孙福啊！铁脑啊，你今天终于知道了人命相关、生死相隔的滋味。这再生的人，要是还欠着别人的命，更揪心裂肺。爹，您的意思是？冲点儿，我知道，你记恨爹娘，非让你娶了秀梅。可你知道，咱家欠着秀梅几条人命？你弟弟铁脑，那是他家全家的命换回来的。我的妈呀！赶紧！哎呦，姐呢？流血了，坏了，疼了！别动！哎呦，疼了！为了给咱家送信儿，秀梅娘跑了一路，还绊了一跤。等找到稳婆子，她自己也不行了。小产下来一个成型6个月的男娃，已经死了。秀梅娘也流血过多，没了。你娘虽然耽搁了，可总算生下了铁脑，母子平安。后来秀梅她爹一个人拉扯着秀梅长大，没2年也病倒走了。原来秀梅的娘竟然是咱们家的恩人。命啊！行过4叩800里，从今儿开始，你就是个寡妇了，你就是个寡妇了。